第一班还得跑空车，很多人都不知道。干净整洁、方便又快捷的高铁，如今已经成了很多人出行的首选。不管是出差还是旅游，大家都喜欢坐高铁出行。然而，高铁虽然好，但高铁运行时间是有限制的，并不是24小时的。像飞机、火车这些交通工具，几乎是24小时都有航班车次的。而高铁到凌晨12至6点，这个时间段是停运的。不仅如此，高铁还有个奇怪的点，那就是每天早上第一班次必须是空车跑的。为什么高铁的运行如此特殊，就不能24小时运行吗？接下来我们一起去看看。第一，为了安全考虑，与汽车、班车、火车等交通工具相比，高铁的速度是非常高的。如此高的运行速度，对铁轨的要求是很高的，不能出现铁轨损坏其他情况，不然对高铁来说是非常危险的。除了铁轨，对高铁设备进行修剪也是很有必要的，因此每天都得安排时间对高铁轨道或者高铁设备进行检修。而白天光线充足，能见度高，更有利于驾驶员开高铁，所以将检修时间安排在凌晨12点到6点是比较合适的。若是高铁24小时运行不安排检修的话，就会存在比较大的安全隐患，不利于行车安全。所以为了安全考虑，高铁每晚都要停运，然后工人对其设备以及轨道进行检修，及时排查安全隐患。第二，高铁虽然快，但如果是凌晨的班次，乘客会比较少，因为选择凌晨班次的话，很多高铁到达目的地仍是凌晨时间，而在凌晨时间段，高铁站外是很少交通工具的，不方便乘客转车到达最终目的地，因此乘坐的人是比较少的，而高铁的运行成本是很高的，乘客太少的话根本不划算，所以高铁部门也就没必要开通晚班车次了。第三，第一班高铁空车也是出于安全考虑，虽然说晚上检修了铁轨，但也要通过检验才能知道最终结果。第一班高铁就是检验维修成果以及对仍存在的问题进行及时调整的，所以第一班高铁也被称为动检车，车上是没有乘客的，只有司机、检修师以及调控人员3人。行驶过程中，他们会全程记录好高铁的运行情况以及铁轨的状况，对有问题的铁轨会及时进行检修，排查故障问题，好让接下来的高铁安全平稳的运行。同时也会将该趟列车调到安全以及舒适的状态，并记录该状态下的数据，这样搭载乘客的高铁就可以参考这些数据，将列车调到最安全舒适的状态，以便更好地服务顾客。不过也有例外的时候，就拿2017年来说，当年春运期间客流量暴增，很多人都通过乘坐高铁回家，但白天的车次又很难抢到票，于是为了满足众多乘客的乘车需求，广铁集团的300列高铁就曾开通过晚上运行的事例。总的来说，高铁不管是晚上停运还是每天早上第一班空车跑，他们的目的都是为了更好地保障搭载乘客的高铁列车安全平稳的运行。